林执事，来2瓶固元丹，老样子，零食先赊着，下月给你。果然，又是这个经常赊丹药的叛逆少女。这眉眼，这身段，活脱脱一个小狐狸精。林执事，林执事，不赊。你前面还欠了79瓶固元丹，23瓶聚灵散，外加2盒极品洗髓丸，可1颗丹药都没还过。我下个月就还嘛。你上个月的还没还呢，上上个月的也没还，上上上个月的，算了，我都懒得数了。哎呀，林执事，你就当疼疼小辈嘛。说不赊就不赊，你在我这儿已经没有信誉可言了。哼，林执事，我爹可是青云峰峰主。好啊，那你找你爹要去。我跟他吵架了。那找你师傅要去。我跟师傅冷战呢。真不赊，你再赊下去，丹阁长老要找我谈话了，我可没你那么硬的后台。哎呀，林执事，你怎么这样？哼，不给丹药，那我就不走了。行了行了，只有1瓶，拿了赶紧走。谢谢林执事。丁，丹道赐福系统觉醒新丹方已解锁，摄气丹，使用后可吸摄周遭灵气。恭喜宿主获得新手奖励，摄气丹成丹1枚。宿主当前可建立赐福关系名额1人，将丹药喂食给目标修士即可建立赐福关系。目标修为越高，宿主获得的修为奖励越丰厚。宿主修为每提升1个小境位，将解锁新丹方，赐福名额也可获得提升。尼玛，穿越1000年了才觉醒系统，棺材板都快盖上了。这丹药的形状，谁会吃这种鬼东西？等等，怎么想反悔？不是，老夫最近练成了1枚绝世仙丹，你有没有兴趣？哦，什么仙丹？快给我瞧瞧！林执事，你把我当3岁小孩哄呢？我怎么可能吃这种可疑的东西？只要你当着我的面把这枚摄气丹吃下去，这瓶中品固元丹就是你的。林长老，你是不是在这丹药里下春药了？我说你这小丫头脑子里都装了些什么东西？我又不瞎，每次我过来，你都盯着我看，眼神里那个渴望啊，都快要溢出来了。老夫1023岁，寿元将近，气血枯竭，早就没有那种世俗的念想了。淼淼啊，你放心，这枚摄气丹效果绝对超乎你的想象。老夫以自己1000年的修行做担保。反正这丹药看着也不像有毒的样子，没有灵力波动，没有药力波动，顶多就是一坨没用的废物，吃了也吃不死人。而那瓶中品固元丹可是实打实的好东西。成交。我吃完了。这不可能，老娘发了！赐福关系建立成功，赐福对象秦淼淼，当前修为筑基中期，成功喂食摄气丹封1，奖励宿主10年修为。10年修为瞬间灌入体内，丹田凝滞了近100年的灵力忽然活泼起来。本就卡在元婴初期圆满的瓶颈，此刻竟隐隐出现了松动的迹象。元婴中期那道以为这辈子都摸不到的门槛，居然就在眼前。怎么样？林执事，你太牛了！林执事，你知道吗？你那颗摄气丹
服下去的瞬间，我能感觉到周围的灵气浓度暴涨了近100倍，100倍啊！我在灵泉里面修炼1个时辰，抵得上正常修炼100个时辰。要是能一直吃，我别说筑基后期了，金丹期都不在话下。就是可惜不持久，才1个时辰就没了。1个时辰还不持久，这可是100倍灵气呀！1个时辰已经够逆天了，也想持久到什么程度？林执事，这丹药到底怎么炼出来的？我为什么在丹典上从来没见过这种丹方？这摄气丹应该有天品了吧？那当然，这是老夫自个儿琢磨出来的灵丹，独此一家，别无分号。你自己研究出来的？林执事，不，命丹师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能自创天品丹方的丹师，放眼整个逍遥宗，不，放眼整个修仙界，那都是凤毛麟角的存在。你这丹道造诣，恐怕连宗门的炼丹长老都比不上。之前我还觉得你就是个在丹阁混吃等死的老头子，没想到深藏不露啊！行了行了，别拍马屁了，老夫就是随便捣鼓捣鼓，碰巧成了而已。大师，还有没有了？再给几颗呗，不白要我赊。赊？你都赊我多少了？1颗固元丹都没还过，还想赊摄气丹？摄气丹的炼制成本可不低，光材料费就比固元丹贵了不知道多少倍，可不是你撒个娇卖个萌拨个脸就能赊走的。再说了，你在我这儿的信用早就破产了，给你1颗尝尝鲜，那是看你可怜，你已经占了大便宜了，别不知足啊！哎呀，林执事，你就不行，人家不行就是不行。我答应了爹和师傅，1个月之内突破筑基后期。突破了，以后我的修炼、道侣、起居全部由我自己做主，谁都不能管。突破不了，我就得乖乖滚回青云峰，听我爹的安排。不管是日常修炼，还是未来的人生大事，全交给那2个老头子摆布。那个约定，关系着我今后能不能自由。放在之前，1个月筑基后期，难如登天。但现在有你的摄气丹就不一样了，别说1个月了，摄气丹管够的话，1周都不用。哎呀，林执事，你就帮帮我嘛！不就是1颗丹药吗？等会儿我给你1颗就是了。先休息吧，明天再说。给吧。给什么？摄气丹啊！昨天不是说给我摄气丹的吗？现在没有成品。林毅，死老头！你竟然骗我！你这个死骗子！你这个糟老头！你小声点儿！我什么时候骗你了？我是说现在没有成品，炼丹又不麻烦，只要材料齐了，我随时能炼。过后你想吃多少，我给你炼多少。我发誓，绝对不骗你。要炼摄气丹，必须要新鲜的青霜草，你得去灵草园跑一趟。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需要多少？越多越好，有多少青霜草就能炼多少摄气丹。等我好消息。这妮子虽然又叛逆又不要脸，赊账不还，动不动就撒娇耍赖，但不得不承认，还是挺讲义气的。每丹需聚灵粉3两，凝露石半斤，7叶兰12株，就差青霜草了。秦淼淼来回估计得要小半个时辰，先等等她。够了吗？你这些哪儿来的？你别管，够你练的就行。对了，丹阁什么时候下班？再过1刻钟。那现在就关门吧，早点关，早点练。有没有看见秦淼淼？就是那个青云峰的丫头汉子，穿蓝裙的，看见他没有？
咱俩现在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罩着我。你到底怎么弄来的？简单的很。我到了灵草园一看，楚辞烟那个母老虎正在园子中间守着，正经蛰肯定蛰不了多少，所以我就用了一招声东击西。我掏出一颗轰天雷，对着灵草园最东边扔了过去。轰的一声，炸了一大片，他立马飞过去救草。我趁他走的那几息，飞到最西面，把清霜草全薅了，然后溜之大吉。就这啊？不对，清霜草虽然不便宜，但也算不上多珍贵。你薅了100多株，楚辞烟顶多生2天息气，不至于满天下追着你要命。可你看他刚才那动静，像是要吃人，所以你炸的是什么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我光忙着声东击西了，压根儿没看东面种的啥。能让楚辞烟暴跳如雷到这个程度的灵草，绝对不是普通物色，搞不好是什么名贵品种。算了，既然队友都绑定了，哭着也得帮收拾残局。再说了，他还很义气。林丹师，还要多久啊？快了，咱这丹药炼得快，马上开炉。老头的话是真不能信，说是马上就能开炉，这都等到半夜了。你干嘛？你让我先吃一颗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摄气丹这种东西，品质远超寻常天品丹药，放到外面去，那就是王炸。不管是宗门内还是宗资外，有太多人会对他眼红。你觉得你偷了楚辞烟100多株清霜草已经够麻烦了，要是被别人知道摄气丹的存在，那麻烦比这大10000倍。所以规矩得定清楚。第一，摄气丹不能带出这间炼丹房；第二，你修炼只能在我眼皮子底下进行，要多少给多少，但一次只能拿1颗。第三，关于摄气丹的一切信息，烂在肚子里。行，我听你的。秦淼淼吃1颗摄气丹，系统就返还10年修为，炉里一共炼出了100多颗，全喂下去，那就是1000多年的修为。别说突破元婴中期了，就是晋升化神期，都不是痴人说梦。元婴中期成了。修为元婴中期，新丹方已解锁，和谐丹，赐福名额增加2。新丹方，新名额，血赚啊！和谐丹，目标修士服用后，双方均可提升修为，一次服用，终生受益。他的修炼还得持续一段时间才能结束，而且和谐丹的材料也不是随随便便就能凑齐的，要冷静。精血倒好说，自己身上就有，割一刀的事儿。一升的量虽然有点多，但好歹是修士，伤不了身体。后面随便吃点补血的灵草就补回来了。但青龙蛋和火凤羽这2样稀世珍材上哪儿搞？算了，今天肯定是凑不够的，明天再说吧。还差什么？对了，气氛。
不错，虽然简陋了点儿，但对于一个1000多岁的老头子来说，能做到这个程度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老头呢？跑哪儿去了？老林头，林毅，你在哪儿啊？祝你快乐。祝我什么快乐啊？又不是什么特别的日子。恭喜你长大，而且我也想纪念一下咱俩真正的相识。还行啊，老头子，没想到你还有这手艺。你以为炼丹和做菜可是相通的？今天搞这么用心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咱俩要不要认真比试下？当然好。这次老夫要用10成功力。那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想看看你年轻时候什么样子。你把面容变回年轻时候的样子嘛，让我瞧瞧。这有什么好看的？我都1000多岁了，用这张老脸正合适。变什么小伙子，多难为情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那些活了几千岁的女修，哪个不是保持着年轻漂亮的模样？男修怎么了？帅一点犯法吗？就这一次嘛，让我看一眼，以后不管你是用什么样貌，我都无所谓，就一次，好不好嘛？就让你看看咱当年的模样吧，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。你年轻时候真长这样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早说你长这样，还用得着用丹药引诱我？觉得自己好像又回到了几百年前刚入逍遥宗的时候，意气风发，精力无穷。哎呀，这妮子倒是真会享受，吃饱喝足折腾够了，倒头就睡。苦的是我这个1000多岁的老胳膊老腿。虽然修为突破到了元婴中期，气血确实回春了不少，但也架不住秦淼淼那份18岁的旺盛精力。算了，让她睡吧，等她醒了再吃颗摄气丹修炼，自己也好趁机长长修为。困，真困。昨晚折腾了一夜，爽是真爽，但没吃河蟹丹，总感觉亏了修为，浪费了。不过河蟹丹的材料确实难搞，青龙蛋、火凤梨这2样东西放在整个玄天大陆上都是有价无市的至宝，到底上哪儿找去？要不要从工位上小溜一会儿，去御兽阁碰碰运气？我靠，是楚辞烟，他来这儿干什么？完了，他是不是知道秦淼淼在丹阁了？昨天秦淼淼炸了他的灵草园，偷了他100多株清霜草，楚辞烟满宗门追着找人，要是被他发现秦淼淼就藏在丹阁后院。哟，楚管事大驾光临，稀客稀客。林执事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这口气不太对啊。当年和他一起在丹长老门下学习炼丹，追求他的时候，他跟我说话向来都是鼻孔朝天。今天怎么回事？这女人是不是转性了？是啊，好久不见。楚管事今天怎么有空来丹阁？买丹药还是炼丹药？都不是。别出声啊，秦淼淼，千万别出声！你可千万别这时候醒过来啊！林执事，我想打听个事儿。你说，咱们丹长老平日里有什么喜好？他就喜欢炼丹，没别的爱好。就这，没有其他的了？真没了。你也知道那位的性子。灵石呢？不缺。灵兽？不养。神兵利器？不用。那美人呢？楚管事，你认真的？丹长老都4000多岁了，对这种事早就没念想了。而且你也是他的弟子，说这话不怕折了辈分？我又没说送我自己。不管送谁都没用，老头子是真不好这口。灵石不贪，美色不沾，权势不求，破镜不响，天天就对着他那个丹炉使劲。我在他手底下也500多年了，从来没见他对炼丹以外的任何东西上过心。楚管事，你这是闹哪出啊？你不会是想追求丹长老吧？你脑子里都装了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我是想借丹长老的玄火炉用几天。玄火炉？别想了，玄火炉是丹长老的命根子，从来不外借。宗主亲自开口都不行，况且你只是宗主的妹妹。快点，秦淼淼！炸了我30年心血培育的聚灵草，不然我用普通丹炉也能炼出聚灵丹。现在唯一的补救办法就是用天阶丹炉炼制。要是能接到玄火炉，我还有机会通过丹道考核。可现在看来，原来昨天淼淼炸坏的是一株培育了30年的聚灵草，怪不得她气成那样了。
这届丹道考核估计又要陪跑了。要不丹道赐福，给他一个名额。出管事，玄火炉这事儿倒也不是完全没有办法。你说什么？我手上有一样东西极其珍贵，拿来给丹长老看看的话，他老人家兴许会高兴。高兴，借几天玄火炉也不是不可能。真的？什么东西？你有多大把握？先别急，我帮你去跟丹长老说情，把玄火炉借出来，这算是我搭上了一个天大的人情。你能给我什么报酬？你尽管开条件。上套了。第一，你替我找2样东西，青龙蛋和火凤羽，数量越多越好。青龙蛋、火凤羽？你开什么玩笑？这2样东西是9成9的稀世珍材，难找得很。要是你觉得很困难的话，那就算了。别，我帮你找。这2样是难找，但对他来讲还好。第2个条件呢？你的灵草园今后要跟丹阁建立最高优先级的合作关系，丹阁需要的灵草，你那边优先供应。没问题，我得先看看你说的那个珍稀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。万一我帮你把东西找好了，你这边掉链子，我岂不是血亏？合情合理。这叫摄气丹，功用和天品聚灵丹类似，但是更强。林毅，你开我玩笑有意思吗？你是不是故意拿这种手指的东西侮辱我？没有，我绝对没有开玩笑。这枚丹药虽然看着不起眼，但效果远超你的想象，真的比聚灵丹还强。你试吃一下就知道了。总感觉他是在故意诱导我吃这枚丹药，难道有什么猫腻？林毅，你是不是在这丹药里面加了什么不可描述的东西？我去，这女人脑回路为什么跟齐淼淼如此相似？楚辞烟啊，我在你心里就这种信用？以前咱俩还是同门的时候，你就做过这种事情，你以为我不记得了？我做什么了？哼，你还装？500年前，你把你的那东西弄到我的鞋袜上，逼得我连鞋子都扔掉了。现在回想，我还是感到恶心。不是我说楚辞烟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你少往我头上扣帽子，你这是在侮辱我的人格！你还不承认？当年念在你对我的情谊上，事发之后我给你留脸没有戳破，没想到你现在不仅不认账，还倒打一耙！我特么压根不知道你到底在说什么，我怎么认？500年前早上，我起床准备出门，穿袜子的时候感觉不对，低头一看，发现袜子湿了。而我的院子，平常除了你，根本没有别人会来，不是你干的还能是谁？楚辞烟，那他妈是牛奶！牛奶！我那天端了一碗热牛奶去给你送早餐，不小心洒在了你鞋上，然后丹长老急传我去炼丹，我来不及收拾就跑了。那看来确实是我弄错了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你这丹药说正经的，到底是什么？看起来连下品丹药都算不上，珍贵在哪？吃了你就知道了。行吧。赐福关系建立成功，赐福对象楚辞烟，当前修为元婴后期，成功喂食摄气丹1枚，奖励宿主30年修为。30年？秦淼淼筑基中期，我一颗才给10年。楚辞烟元婴后期，直接翻了3倍，太爽了！看来以后得多喂楚辞烟了，这回报做到天荒地老都不亏。这不可能！你竟然没有骗我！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林毅，丹方，这摄气丹的丹方是什么？这丹药是我自己发明的，独此一家，而且只有我能炼，其他人哪怕我手把手教，也绝对炼不出来。你什么意思？摄气丹的炼制过程涉及一种特殊的手法，这种手法跟我自身的体质和灵力属性绑定，换个人来，怎么炼都只会是一堆废渣。林毅，你是不是还在为刚才的事生气？我知道之前的误会让你很不舒服，也欠你一个道歉，但你不能因为这个就故意藏着丹方不给我。你说吧，要我怎么补偿你？怎么补偿都行。你说怎么补偿都行？对，怎么补偿都行。既然怎么补偿都行，那你就为之前的误会负些责任。同时也让你知道你说的那个的味道是什么样的。林毅，你想骂他不要脸，可转念一想，自己方才亲口说的，怎么补偿也行，话撂出去了，怎能缩回来？行吧。竟然真的答应了。
林执事，洛仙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什么需要的吗？林执事，打扰了，你的脸色不太好，身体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昨晚没睡好。哦，那你可要注意休息啊，感觉气色不太好呢。林执事，我想问一下，丹阁有没有可以治疗躁郁的丹药？躁郁？什么情况？前些天我外出历练，不小心被相思草刺伤了手臂，当时我用灵力逼出了毒液，以为已经清除干净，可不知为何，近2日毒性忽然发作了，心绪烦躁，难以平静，连打坐修炼都没办法沉下心。我查过典籍，若是有相思之人，倒是简单，只要与其探究一下自然奥秘，相思毒便可自解。可我偏偏没有，所以这毒对我来说变成了不治之病。我想来丹阁碰碰运气，看有没有什么丹药能压制一下相思之毒。相思草的毒这玩意儿不致命，但特别烦人，会令人相思成疾。有道理的还好，暴击一下就能解毒；没道理的就惨了。相思毒一旦种下，根除很难。不过有几味丹药可以暂时缓解，只是效果不长久，过一段时间可能还会复发。能暂时压制就好，总比现在这样强。洛灵儿是水灵根，身体常年凉凉的，手掌更是有点冰冷了。这下当真是冰火2重天了，难顶。清心散每日1粒，修炼前1个时辰服用，效果最佳。凝神露涂在太阳穴和百会穴上。林执事，你肯定哪里出问题了，我觉得你应该找个医师检查一下身体。只是嗓子有点干，没事。就这些，洛仙子你拿好。那多谢林执事。林执事，病最怕拖了，我没开玩笑，我觉得你真的需要找医师看下，可不能不当回事啊。知道了，多谢洛仙子，我会去的。洛仙子你注意身体，丹药按时吃。丹道赐福还剩1个名额，洛灵儿修为跟楚辞言差不多，给他1颗摄气丹，既帮了他，又多了1个赐福对象。1颗丹药换30年修为，不给白不给。洛仙子，等一下。这是我自己炼制的1味丹药，叫摄气丹。服用之后可以大幅汇聚周遭灵气，灵气浓度提高了，你就算心怀躁郁，引气修炼也会变得轻松很多，算是变相缓解你的症状。这枚摄气丹多少灵石？这是我自己练着玩的，还在试吃阶段，没有市场价，不要钱，你拿去用就好。好的，那就谢谢林执事了。林毅哥哥，早安。你个小魔丸，炸我灵草园，偷我清霜草。昨天让你跑了，今天看你还往哪儿跑！救命啊！林毅，救我！你这暴力狂！你打人！我要告诉我爹！告去！你爹昨天已经赔了我30万中品灵石了，赔完他估计比我更想打你。我错了还不行吗？你别打了！你掺和什么？不关林毅的事，不是他指使我偷清霜草的，是我自己要偷的。猪队友啊！哦，林毅，偷清霜草的事儿跟你有关。楚管事，让淼淼去灵草园赊草确实是我的不对，不过我可以弥补。赊？哥哥让我找你赊些清霜草，越多越好。我觉得以我的信誉肯定赊不到，就改偷了，不关哥哥的事儿。你想怎么弥补？只要你把这件事翻篇，我可以当着你的面完整演示一遍摄气丹的炼制过程。你看完之后，如果能炼成摄气丹，那恭喜你；要是炼不成，以后你想吃多少摄气丹，我就给你炼多少。行，这件事翻篇。林毅，你不要屈服于黑恶势力，凭什么他打了我还要给他这么多好处？这也太……那个，我收回刚才的话，偶尔能屈能伸一下，也不是不可以。行，
我记住了。至于先前约定的玄火炉，先不急，等你试过再说。青龙蛋和火凤羽的消息，我会帮你留意。要是我确实练不出来，那约定照旧。你帮我弄到青龙蛋和火凤羽，我去想办法借玄火炉。成交。还有事？这女人500年了，还是这副德行。疼死了！来，别动，我给你上药。笑什么？没什么。林烨，我想报答你。你看，因为我的事儿，你不但要给楚辞言演示丹方，还要免费供应他摄气丹。易哥哥，总是为我付出，我真的好愧疚。先不急，先把这个吃了，赶紧去后院修炼。你跟你爹的赌约可还悬着呢，筑基后期不是靠躺着就能突破的。你对我最好了，爱死你了！丁，成功喂食摄气丹1枚，赐福对象秦淼淼，奖励宿主10年修为。丁，赐福关系建立成功，赐福对象洛灵儿，当前修为元婴后期，成功喂食摄气丹成1，奖励宿主30年修为。洛灵儿，她已经吃了，信任度这么高的吗？一个筑基中期，2个元婴后期，喂一轮丹就是70年修为，真的可以躺到大成期了。时间不早了，有件事得办了。玉儿，你突破了！师尊，弟子侥幸，困扰了300年的瓶颈终于打破了。你小子在元婴初期卡了整整300年，我都以为你这辈子就这样了，没想到竟然在寿元将近之际突破了。好，好啊！来来来，叶儿，这壶酒是我存了800年的碧灵水，今天必须跟你痛饮一番。师父，弟子还有个更好的消息。哦，莫非是看上了哪个女娃，要跟老夫报喜？不是不是，师父，您看看这个。叶儿，这丹药从哪儿来的？弟子自己炼的。你小子有几斤几两，为师还不清楚。这种丹药的符文复杂程度，为师身为2品丹师都炼不出来，你一个5品，怎么可能？确实是你练的？确实是弟子练的。你亲手练给我看。师父，这玄火炉用着是真顺手。要是弟子真能当着您的面练出摄气丹，能不能把玄火炉借弟子用几天？行，就算你练不出来，玄火炉也可以借你。丹道现在一代不如一代，能坚持到最后的就你一个。你算是我唯一的亲传弟子，这都舍不得答应，我还配当你师傅吗？叶儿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师父，这丹是弟子自研的丹方，靠的是弟子自身的一种特殊精神气。这种精神气与弟子的体质和灵魂绑定，无法传授，也无法复制，所以除了弟子本人，没有第2个人能练出摄气丹。好，好，很好。师父，弟子丹阁那边还有客人要接待，先告辞了。这10颗摄气丹是弟子孝敬师父的。好孩子啊！叶儿，玄火炉你拿去，为师把它送给你。师父，弟子不能要。为何？玄火炉是师父的心爱之物，弟子怎能夺您所好？而且弟子自创的丹方有些特殊，哪怕是最垃圾的丹炉，只要弟子亲手炼制，成丹就是完美状态，不挑丹炉，不挑炉火，所以玄火炉对弟子而言，其实没什么用处。
你小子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既然你不要，那就算了。不过你若想借用，便是借用多久都行。多谢师傅。师傅，青龙蛋和火凤羽，您这儿有吗？我手头暂时没有这2个材料，但有个朋友有，可以帮你要来一些。多谢师尊。师妹，我找到了一个能够带领丹道走向振兴的绝世天才，他炼制的名为摄气丹的成丹已放入传送简中，望师妹仔细查究。另外，师兄需些青龙蛋和火凤羽，还望师妹能够慷慨解囊。洛仙子，你来了。林执事，灵儿此番前来是特地向你道谢的。您给我的摄气丹效果远超我的想象，100倍灵气浓度，整整1个时辰。这等丹药，灵儿闻所未闻。如此贵重之物，灵儿不能平白收受。这里面是10万中品灵石，外加1柄天阶法器，全当是购买摄气丹的费用。灵儿知道这点灵石不够，但实在不知道该拿什么来还你的人情，只能先……不卖。摄气丹是我的心血，这种东西我只送给重要的人，不会出售。重要的人，原来他是这个意思。我在他心里是很重要的人吗？这个拿着。林执事，不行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。你中了毒，修炼受阻，不靠摄气丹，你的修炼速度会被拖垮。百宗大比还有3个月就开始了，你是逍遥宗的圣女，是第一的有力竞争者，你代表的不是你自己，是整个宗门。灵儿收下了，但林执事，灵儿有一个请求，往后你若有任何需要帮忙的地方，一定要来找灵儿，只要灵儿能做到的，绝不推辞。你今日的恩情，灵儿记在心里了。行，记住了。对了，丹药的事，灵儿会保密的。这是破境的征兆，淼淼应该要从筑基中期突破筑基后期了。按说筑基中期到后期只是小境界突破，不算凶险。可看淼淼现在的状态，分明十分吃力。我真的突破了，我赢了，我自由了。谢谢你，林一，谢谢你。行了行了，破个筑基后期而已，又不是晋升元婴，至于哭成这样？你不懂，你不懂。为什么就是不成功？得找林一问问。这女人啥情况？一大早堵门口，上来就爆。说吧，是不是发现自己炼不出摄气丹，过来跟我要成品的？我确实练不出来，不过我不是来要东西的。你这么快就弄到了？找我哥要的，软磨硬泡了半个时辰，可费劲了。火风雨呢？有消息了吗？气火国拍卖行时不时有这东西出现，可以去那儿碰碰运气。不过我这些年攒下的灵石不多，如果去参加拍卖会的话，你得跟我一起去，2个人凑凑灵石，说不定够拍下一根。说实话，我也拿不出多少灵石来。你不是有很多摄气丹吗？卖1颗就够了。摄气丹的事暂时不能外传，至少等我化神以后才行。确实，摄气丹这种足以在大陆掀起巨浪的丹药，暂时还是保密的好。那我就再去找我哥想想办法。不过，你一定要帮我把玄火炉借来，我可是把家底都压上了。你这么仗义，我哪能插事啊？
昨天下午我就已经帮你接来了。林执事，你送我的摄气丹太贵重，我实在无法心安理得收下。给你就收着呗，矫情个什么劲儿？天天往丹阁跑，你这哪像是还人情，分明就是想送人头。不必放在心上，我送你摄气丹，本就不是图回报。我知道你不图回报，但我还是要表示一下，不然这瓶丹药我拿着不安稳，修炼也不踏实。此剑名为赤火剑，是我在秘境中所得。昨晚辗转反侧，想起这把剑与林执事灵根匹配，将它送给你，总比在我那里蒙尘要好。洛仙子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可我修的是丹道，平日几乎不用剑。你把这种天阶神兵送给我，实在是暴殄天物，太浪费了。此剑不是抵你的摄气丹，只是朋友之间的一点回礼。你若不收，便是不认我这个朋友。既然如此，这瓶摄气丹我也不能拿。行，我收下，丹药你留着，好好用，别再压箱底了。那我便不打扰林执事了。刚才被打断了，现在还要不要继续？不要了。明早别磨蹭，我们一起下山去气火国。吃醋了。林一，你吵醒我了，我不管，你可得赔偿我丹药。好，等我下次开炉给你单独炼一瓶。这还差不多，要不我以后就住在丹阁，当你的道侣吧。我当然很欢迎，可如果你爹不同意呢？我现在是自由身，他才管不着呢。真要硬管，大不了我们跑路。这话要是被他爹秦天河听到了，非得打断他2条腿不可。送你。哇，林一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之前不是说每次只给我1颗摄气丹吗？突然一次性给我这么多，是不是你怕了，不想要我了？你要用这些摄气丹跟我划清界限是吧？瞎想什么？明天我要和楚辞言去气火国找炼丹材料，可能要好几天。这些摄气丹是留给你修炼的，不是不要你了。林一，我都18岁了，还没出过宗门，要不你带我一起去吧？外面可不像逍遥宗这么太平，你修为还低，出去不安全。主要还是我们家淼淼太漂亮了，这种倾国之姿到了外面，简直是香饽饽。坏人一堆一堆往上凑，我一个老丹师怎么打得过？那我这种大美人可算便宜你了。天天都快把我的魂儿吸走了。淼淼和洛灵儿都开始用丹药修炼了，等他把手里的摄气丹全消耗完，完全可以突破元婴后期了。你来干嘛？回来帮忙。出售的灵草卖了60多万中品灵石，拍一根火凤羽应该足够了。问题不大。我要去沐浴了，明天见。你怎么还不走？反正明早就出发了，我来回折腾做什么？今晚就在你这儿对付一宿得了。好看吗？好看极了，你怎么弄出来的？前阵子处理飞云草时，不小心将汁液滴到脚趾上，擦了半天没擦掉。后来低头一看，还挺好看，就自己琢磨着涂到脚趾盖上。你这审美，领先这个时代几千年。赶一天路了，你先休息吧，我给你守夜。这里是别人的地盘，得小心点。你我都是元婴修士，睡眠又不是必需品，你在这儿装模作样的守什么夜呢？假正经是吧？师姐，你真好看。干嘛？
看什么？没看什么。嘴硬，你明明都看一路了。我就嘴硬，怎么了？倒是你嘴巴软软的。我忽然发现，你这人其实蛮讨人喜欢的。以前在宗里，总觉得你木讷得很，憨憨的、笨笨的，八罐子打不出一句像样的话。怎么短短500年时光，变得这么油嘴滑舌了？那是以前我练不出摄气丹。排场还挺大。做拍卖生意的不把门面撑起来，谁舍得往里扔零食？拍卖开始。看来这次拍卖没有火凤羽，失望了。不然呢？我还以为今天能把事情办掉，没想到还是白跑一趟。干嘛？别急，我看这件压轴拍品，你多半会喜欢。那是什么东西？看起来像某种丝衣。那可是审美领先数千年的好东西。你又在说什么怪话？稍安勿躁，一会儿我把它拍下来送你当礼物，你就知道它的妙处了。竟拿些不值钱的糊弄我。便宜的不一定差，适合你的才是最好的。心里却是化了糖水一样甜。接下来是最后一件拍品。诸位，最后一件拍品有些特别，不是灵物，也逢法器，而是一套修饰衣装。此套衣装出自一位年轻设计师之手，材料极佳，触感柔滑，做工细致，兼顾贴身与美观。这能穿？不好说，买回去给道侣试试，兴许有点意思。来拍卖会不买能长修为的东西，买几块破布，脑子有坑吧？一整套服装，底价500中品灵石。500、550、1000。你疯了？1000而已。1000还而已，这几件东西加起来，100中品灵石我都嫌多。那是你还没见过他们真正上身的样子。但是这样看都不好看，穿在身上能好看就怪了。穿在别人身上我不确定，但穿在你身上，定然是美的不可方物。不正经。这兄弟是真舍得啊！你没看他旁边那个女修吗？多漂亮，肯定是买来送的。有钱人的世界，咱搞不懂。你啥时候找到这么好看的道侣，就能懂了。还有没有更高价？前辈，等一下。叫我吗？找我有事？我叫季禅曦，冒昧拦下前辈，是想谢谢前辈拍下我的作品。我拍下的那套衣装，是你做的？我自己琢磨出来的。这么现代化的衣服，这该不会是个老乡吧？宫廷御宴酒。什么酒？看来在这地方碰到同乡，难度确实有点高。我有点好奇，你怎么会想到做这种衣装？前辈也觉得有意思，对不对？当然。我一直觉得女修穿的道袍太宽大了，不好看。可服装若是裁剪得太露骨，又显得很俗气。所以我折中了一下，做出了能把肢体美感展露出来，又不会显得太有伤风妙的款式。难道这几件衣服上身真的会很好看？我懂你，
就是那种若隐若现的感觉，看起来宛若天仙，又不俗气，让人赞叹不已。前辈，你太懂了。这俩人在说什么天书？他们在说衣服，还是在论道？听不懂，但感觉很变态。前辈要是愿意，明天能不能来我家做客？正好帮我提提建议。你家在哪？我家在季府，离这边很近的。要不你告诉我你们的下榻之处，明天我来接你们。季家好像是天火城里排得上号的大族，怪不得这姑娘年纪轻轻，修为就不浅。火凤羽这类东西，倒是可以拜托他们帮忙打听。行，明天过去。那就说定了。今天前辈出的价格，比我预想的高太多了，让我受宠若惊，真的很谢谢你。别这样说，你设计的很好，值这个价。你倒是会到处认知音。我这叫识货。哼，也不知道你识的是货还是人。吃醋了？呸！我怎么可能吃你的醋？我先去洗澡了。哦，妍妍师姐，把叔弟送你的礼物换上呗。先说好，要是难看，我立马脱下来。不可能难看。我现在信了。信什么？信你说的审美领先数千年。就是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师弟送我这么好的礼物，师姐是不是要好好奖励你一下呢？今天去季家做客，要不要一起？不去。哼，真不去？哼，没兴趣，我要睡。那你继续睡，我去就回。哎呀，林大哥，你真来了！说了会来，自然来。昨天跟你一起的漂亮姐姐呢？还在睡觉呢。睡到现在。你这脑子里装的都是什么？我父亲听说你拍了我的作品，想见见你。小友，爹，这位是逍遥宗丹阁林执事。林兄，失礼了。今天我不是以逍遥宗执事的身份来，只当是禅曦的朋友。季家主不用这么较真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婵儿，快上茶，别怠慢了客人。哎呀，一会儿再喝茶，我要先带林大哥看我的杰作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懂礼数？奇怪，难不成不是婵儿审美有问题，是我落伍了？要不，回头婵儿要2套，拿给夫人试试。林大哥，你看，这些都是我自己做的。林大哥，你看看这件，这套我本来想叫夜行，可我爹看完说有伤风化，没人会穿着这种衣服走夜路。设计很大胆，上衣再收一点，肩线压低半寸，裙摆别全开，只留一边，走路时露，站着时收，这样更好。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不是，刚才那件好看的衣服你不上身，这套遮得严严实实的你换给我看，啥意思呢？这套是不是太过了？不算过后，但你的身材太好了，搞得我都不敢看了。林大哥，我跟那个漂亮姐姐比怎么样？季婵汐的美貌跟楚辞烟是完全不同的类型，她长相清纯甜美，但是性格古灵精怪，整体气质就显得很灵动。而楚辞烟则没有那么复杂，一张冷艳御姐脸，
配上生人勿近的气质，活脱脱一个不容易接近的冷玉美人，样貌上各有千秋。各有千秋，那太好了。林大哥，我最近创作有些瓶颈，你能不能帮我打通一下任督二脉啊？小女子跪谢了。想做的好看，不一定非得越来越复杂，有时候越简单，越容易出效果。简单？可简单了，不就普通了吗？那得看怎么简单。你这里有没有一种衣服，立领、收腰、开叉，长度到小腿，走路时大腿若隐若现？没有。这是什么款式？旗袍。旗袍？好怪的名字。这种衣服暴露程度不算高，甚至比你这屋里大半衣服都保守。可一旦贴着身子做，肩、腰、臀、腿全能带出来，不会艳俗，反倒更显身段。妙啊，太妙了！林大哥，你这脑子到底怎么长的？我这叫前人栽树，后人乘凉。多看多想，自然就有灵感了。我一定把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对，旗袍，我一定会把旗袍做出来。等做成了，第一个给你看。行。林大哥，你这是大恩，请务必在府上吃饭。行，正好我还想跟你父亲聊聊天。三叔，你就是太软，季家都快被那兵官毒死了，你还讲什么规矩？区一个外来修士，宰了就是，把剑抢来，麻烦不就解决了？胡闹！杀人夺宝算什么正道？先去结交，再谈借剑，这才是正路。何况那修士能有火属性天阶宝剑，岂会是无名之辈？真动了手，季家扛得住后果吗？万一那人不见，反而对此有了防备呢？我们每个时辰都在陪灵石，撑不了多少天。先下手为强啊，三叔！这世界弱肉强食，我们不杀他，也会有别人杀他。我们不去抢剑，那把剑就会被别人抢走。到时我们再去哪里找一把火属性天阶神兵呢？火属性天阶宝剑，听着怎么这么耳熟？他们聊的不会是自己吧？你说的那个修士，是我吗？你想杀我夺剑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原来侄儿嘴里的外来修士，就是林毅。林毅可是他刚结识的逍遥宗丹阁执事啊，而且是自家宝贝闺女的朋友。怎么这么巧？这叫什么事啊？林兄，此事是季家失礼了，连城先给你赔个不是。你连逍遥宗的弟子令牌都不认识了？逍遥宗的弟子令牌当然认识，自己就是故意的。三叔执掌季家，一向谨慎，若是知晓林毅来自逍遥宗，断然不可能下手，所以干脆瞒了。现在倒好，千算万算，没算到林毅竟然是三叔的座上宾，更没算到自己跟三叔的这番话被他听了去，麻烦了。区筑基后期的小瘪三，还敢撺掇季连城杀掉自己，无知到这个份上，也算罕见。跪下，给林兄谢罪。行了，几句蠢话而已，季家主何必跟小辈较真？这笑容一出来，台阶就有了。真要逼到林毅开口要命，还真难办。现在这样最好。来人，把这个蠢货抬下去。林兄，今日真是让你看笑话了，改日我一定重罚。季家主的家事，林某无意过问。对了，林兄这次来天火城是游玩还是寻物？炼丹材料缺一位火凤羽，我想着气火国挨近火焰山，便过来碰碰运气。火凤羽，早说啊！此物我季家就有。此物在外界虽然稀有，但火焰山附近常能见到。林兄既然需要，这3根先拿去，往后若再寻到，我让人给你留着。
今天这趟季家来得真值。我季家是修真世家，也是气火国的大商，产业不少，往来更杂。昨天开始，家里最大的传送阵出了岔子，传送阵上平白多出了一口冰棺，棺椁被万年寒冰封着，寒气扎进阵纹里，怎么都挪不开。更麻烦的是，那寒冰里带着道韵，寻常法器碰上去，只能刮下点冰屑，想融它，恐怕只有火属性的天阶武器或者法器。冰棺，天降，还堵在季家命脉上，这事听着就不简单。那座阵法是季家的运送枢纽，一天不开，光货运和传送就得亏进10万中品灵石，再拖几天，连跟其他修真国的生意都会受影响。家里几个老家伙从昨晚开始就没睡。我那侄儿也是急疯了，才会生出歪念头。天上掉下来的东西只有2样，要么是宝，要么是祸。不管哪种，都有必要查看一下。是宝的话，能带走血钻；是祸的话，提前做好防备，也有逃脱机会。横竖不亏，高低得研究研究。季家主，我可以帮你把这麻烦处理了，不过那口奇异的冰罐，可否让我带走？当真？当真？林兄，你要是能把阵法弄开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老哥。冰棺你尽管拿走，那种天降之物，即便是横财，我季家也分文不取。我们只求阵法恢复。季家主豪气，走，那我们现在就去看看。自己随手结交的林大哥，竟然还能帮助家族脱困，这运气真绝了，我真厉害。林兄，请。这传送阵也忒大了些吧？直径将近50米，阵纹层层叠叠，功能的灵石槽口密密麻麻。这阵法吞吐量一看就很恐怖，可这么大的传送阵，偏偏被中间一口2米长、1米宽的小小冰棺卡得死死的。任谁经历这种事情，都要头疼。棺材横在正中，覆盖棺椁的冰层往下扎进阵纹，周边甚至有好多处符文被那寒冰冻住，很是夸张。这并非那层层万年寒冰带来的寒意，而是隐藏在寒冰中的道韵所为。制作此棺之人，定是不喜他人接近。这位就是家主请来的人，这么年轻，行不行啊？哎，不年轻，那是逍遥宗丹阁执事，1000年老东西，辈分可高。还有那把剑，看见没？天界的。这万年寒冰真特么硬啊！那可是天阶的火属性神冰，一剑下去竟然才融这么点冰层，这万年寒冰也太夸张了吧！本来还盼着一炷香解决，现在一瞧，快，布炎火阵，为林兄传功。被如此顽强道韵包裹的东西，定非凡品。换他们上，别说半天，半刻钟就得累趴下。林毅这边却硬生生顶着万年寒冰，连砍几个时辰，这牛逼！以前只觉得林哥哥会说话，懂设计，现在才发现，人家在法术这方面也真的很厉害。哪怕有季家数名修士传功助攻，体内灵力也被消耗的几乎空掉。不砍了，再砍下去，真得把自己累死。快，施阵！通了！悬了2天的心，总算落回肚子里。林兄，季家承你大请。这是谢礼，还有，今晚务必留下赴宴。利落的将那30万灵石收了，毕竟干了一下午力气活，这是他应得的。至于晚宴，却是不打算付了。火凤羽到手，还多了口奇奇怪怪的冰棺，应该快回去洪荒出世界了。季家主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不过我还有同伴在等，晚宴就先搁了。那真是遗憾，林兄以后一定多来天火城，我定会好生招待。
我凤羽有消息，我也会立刻差人送去逍遥宗。有劳。师姐，想我了？哼，说是去就回，结果找到外面的小狐狸就把师姐忘掉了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师姐，今天出了点事，季家那边……不想听。自己是不是有点过火了？可恶的灵异，也不会哄哄我，怎么这么木头？诶，这火红鱼哪来的？难不成是季家那个漂亮小姑娘给他的？灵异什么时候这么招女修喜欢了？这是什么炼丹法？怎么还需要精血的？等等，他怎么注入了那么多精血啊？这不会是什么邪异的丹道吧？你在干嘛？炼丹。可恶，这么冷淡是什么意思？难道生气了？罢了罢了，大的让着小的。林毅，你不要生师姐的气，师姐刚才只是想逗你，想让你哄我一下，没有冷淡你的意思，你别多想啊。师姐，我其实也没生气，我也在逗你。你看看，咱俩想一块儿去了。该死的，你敢耍我！哎，别，师姐，我这丹是给你炼的，很重要。给我炼的？这丹药有什么效果啊？是不是比摄气丹还厉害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还挺香，这到底什么丹？你怎么直接喂啊？好东西，当然要让师姐吃进肚子里才安心。没有任何反应，你不会把这丹药炼废了吧？别急，师姐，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林毅，你这脑子到底怎么长的？怎么这么聪明呢？天才都是被这枯燥的修炼逼出来的。你这不叫天才，你这叫一肚子坏水。你要干嘛？恭喜宿主使用和谐丹，进行天地大和谐之势，修为自动增长。快点怎么了？修为长得快啊，色才是第一生产力。怎么了？断粮了。算了，先回宗吧。这么快吗？我要破境了。10天前，这家伙才刚破元婴中期，这才多久，又要破境了？行，回去就回去，你破境要紧。不过回了宗，你可就没这么自在了。又吃醋了？原来我的宝贝师姐还是个大醋坛子。吃什么醋？我只是提前提醒你，别到时候被擎天鹤追得鸡飞狗跳。那口东西从季家弄到手以后，一直没能打开，冰层厚，材质怪，越看越不对劲。等回宗后，还是得报给丹无极老爷子，他阅历丰富，有他帮忙开关也安心。想谁呢？想淼淼呢？你倒是实诚。林指示好。这几天辛苦了，歇着去吧。林毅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我都快想死你了。这几天回青云峰了没？没有，我一直在这儿修炼。宗里这几天有没有什么怪事？不知道呀，我乖乖听你的话，又没出去乱跑。好，你先待在房里等我，我去见师傅。那你快点回来，我可喜香香在房间等你喽。
出什么事了？星月宗没了。谁干的？还有，师妹丹圣南陵音也死了。丹道失一圣，正道折一臂。师父，节哀。怎么了？星月宗没了，丹圣南陵心都没了。我有点怕。怕什么？有我在。你现在最该做的事，就是好好修炼，修为多一点，活命的底气就多一点。要是真有那一天，我也想死在你怀里。傻话。人族修士还没弱到那种份上，几只海妖就想把我们全吞了，做梦！你也知道了。师父刚告诉我了。我哥那边也传来消息了，说是先压着，不准告诉弟子们。压得住一时，压不住一世。不过咱们离南还远，暂时不用自己吓自己。眼下最重要的还是修炼。清霜草我已经帮你备好了，跟几处灵草园打过招呼，能收的都收了。你还真贴心。你敢给，我就敢跟你翻脸。行，不给了。今晚留这儿？不了，我要研究一下冰棺，万一那玩意儿里头真有什么绝世奇宝，也算是个大助力。我跟你一起。玄火炉，要不拿玄火炉炼化下试试？你是说把这玩意儿扔进玄火炉里？天阶法器，极阳之火，别说万年寒冰，就算更硬的东西，也该能化掉些。不全炼，先把外面这层厚冰壳削薄一点，只要能看清棺身材质和表面符文就够了。这棺材，难不成跟星月宗有关？诈尸了！先别砍。这时候还不砍，等他出来掐你脖子吗？等等，这手不对，不是死人的手，里面是个活人。你拦着我干嘛？都出来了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丹圣玉牌，星月宗的标志，再加上这张只在画像上见过的脸，南陵音。你干什么？那可是摄气丹，就这么给一个来历不明的女人吃了？他可能是丹圣南陵音，星月宗宗主。收好他，千万不要让任何人知道他的存在。我去就回。南陵音，他不是死了吗？师父，何事如此惊慌？师父，我好像救了南陵音师叔。你说什么？南陵音师叔可能没死，当然也可能是别人拿了他的丹圣玉牌。总之，他现在就在逍遥宗。玉儿，带我过去，在灵草园的空房里。师妹，真的是你，你没死。师妹，丹
丹田毁了，经脉寸断。看来师妹定是在海妖一战中受此重伤，不过能保下一条命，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一儿，这次你立了大功，你们二人与我一同为他护法，帮他疏导灵气。师兄，师妹，你可算醒了。若非师兄传来的那枚摄气丹，灵异此刻已是一具冰冷的尸体了。摄气丹，海妖攻山内野，我与妖帅交手，身受重创，丹田碎裂，经脉寸断，本已是死局。可我逃回寝殿，想传送遁走时，在桌上看到了师兄传来的玉简，还有那枚丹药。师兄传的摄气丹，药力磅礴，我将它吞服后，那股庞大的灵气在体内聚集，勉强替我续住了一口气。靠着这口气，我才有机会启动冰棺封体，以传送阵逃离蓝山。天意呀，老天爷，你这回真是帮了大忙了。师兄，你在玉简中提到的那个丹道天才弟子，是不是就是这个年轻人？正是，他叫林毅，是我的亲传弟子，也是摄气丹的炼制者。林毅，多谢你，若非你炼出的摄气丹，我定然已经命丧。这份恩情，我记下了。师叔言重了。说来也巧，弟子前些日子去天火城寻找炼丹材料，偶然在季家的传送阵上发现了这口被万年寒冰封住的冰棺。当时只觉得蹊跷，便花了些力气将冰棺带了回来。没想到关中之人竟是师叔。师妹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会出现在天火城？那夜海妖攻山，来势极猛。护山大阵被撕开时，我正在寝殿中，紧急应战。我与妖帅缠斗，身受致命重伤，再打下去我必死无疑。于是退回寝殿，启动冰棺封体。冰棺内置传送阵，原本设定的传送坐标是逍遥宗，可当时伤势太重，灵力不稳，启动传送时出了偏差，坐标偏移。我不是被送来了逍遥宗，而是落到了天火城的传送枢纽上。要是冰棺没落在季家的传送阵上，而是落到了某个荒山野岭，或者落到了魔道的地盘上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海妖袭击星月宗，并非只为了毁灭宗门，他们的真正目标是我。海妖觊觎的是丹圣身上凝聚的丹道气运，吞噬丹圣气运后，妖帅便可突破瓶颈，成为真正的海妖皇。这就是他们攻灭星月宗的原因。我以冰棺封体隔绝了自身一切气息，海妖感知不到我的存在，只会以为我已经死在了战火中。但若是我还活着的消息走漏出去，他们会卷土重来。而这一次，目标就不是星月宗，而是逍遥宗。此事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一儿，你先带灵音去一处隐秘的洞府安置。楚辞烟，你跟我去宗主府，跟你哥详细说明此事。师妹，你去后山安心养伤，其他的事交给师兄。师叔能站起来了吗？在打量我的伤势，师叔的情况确实不太乐观。丹田碎裂，经脉寸断，修为从炼虚堕到筑基，说不太乐观已经算客气。师叔，摄气丹对你的伤势有用吗？有一些用处。摄气丹能聚集大量灵气，可以滋养受损的经脉，减缓恶化。但想要修复丹田，重接经脉，单靠摄气丹远远不够。不错，比冰棺里舒服多了。这2个摄气丹你先拿着，今晚先凑合一下。明天楚师姐会送来一批清霜草，到时候我再炼制更多。丁，恭喜宿主突破元婴后期，新丹方已解锁御疗丹，可治愈身体伤势，赐福名额增加3。御疗丹可治愈身体伤势，这不就是南灵音现在最需要的东西吗？材料并不算复杂，白玉参、须麦草、凝魂花，外加少量的聚灵粉作为辅料。这几样东西，丹阁的库房里应该都有。师叔，我出去一趟，很快回来。
玉儿，过来。此事我已与宗主商议过了，南陵音师妹的存在绝不能外泄。海妖攻灭星月宗，目标就是师妹的丹圣气运。若让海妖知晓师妹还活着，他们必会不惜一切代价来取她性命。届时，逍遥宗也将面临大祸，因此知晓此事之人必须控制在最小范围。目前只有我、丹长老、你以及慈颜4人知道。林烨，你是丹长老的亲传弟子，丹长老信你，宗门也信你。从今日起，南陵音的日常照料就由你和慈颜负责。你2人信得过，行事也谨慎，切记不能走漏一丝一毫的风声。南丹圣，不知这种安排是否合你心意？弟子明白。师妹，就拜托你了。师叔，弟子刚才去找了些材料，准备炼制玉疗丹，或许对师叔的伤势有帮助。玉疗丹，我在丹典中未曾见过这个名字。跟摄气丹一样，是弟子自创的丹方。啊！师叔，试试看。小家伙，这丹药对我的伤势有用，虽然需要慢慢炼化药力，不可能一蹴而就，但只要持续服用，定然可以助我重塑经脉，能炼出摄气丹此等丹药。这年轻人已经可以傲立丹道之巅了。林毅，若能拜入自己门下，不对，他已经是师兄的弟子了。可如果能把他从师兄手里抢过来，师叔，明天楚师姐会送来清霜草，到时候弟子多炼一些摄气丹和玉疗丹。师叔安心养伤，恢复只是时间问题。多谢你，小家伙。林毅，有件事我得跟你说。洛灵儿这2天来灵草园找过我2次，一直在打听你的下落。我看她的状态很不好，脸色憔悴，眼底带着血丝，心绪很不稳定。那相思毒在她身上好像越来越难克制了。相思毒这玩意儿外力很难根除，最终还得靠她自己看破心魔，或者找到一个能帮她缓解相思的人。我能给的也只有摄气丹，辅助她强行修炼，不至于让修为倒退。等等，当代丹圣南陵音在此，他说不定有办法。师叔，弟子斗胆问一句，您可知相思毒如何解？相思毒确是奇毒，但并非无解，有专门的解丹。还请师叔告知弟子解丹的炼制之法。我去寻材料，你先回去吧，也该准备丹道考核了。那个，林一，今晚你可不可以来帮我修炼？当然。不好！结丹炼制过程中产生的玉毒，哪怕只有一丝，对修士的心境也是巨大的考验。一旦侵入骨髓，这辈子就算废了，会彻底变成一个只知所求的废人。不能，她是师父的师妹，是当今丹圣。师叔，你快跑！我好难受，难受的死！我要控制不住自己了。不能让他再这么痛苦下去了，这样下去，一个丹道奇才就毁了。小家伙，没事的，师叔帮你解毒，一会儿就不难受了。师叔，醒了就好。玉毒已经解了，你伤了元气，神识也受了冲击，这会儿记不清东西很正常，先别乱想。不乱想才怪。丹圣前辈，出什么事了？怎么把林毅弄成这样？林毅炼制玉心丹时被药力反冲，心火失控，走了岔路。好在毒解了，人也保住了，现在只是睡着了，休养2天就好。这人真是个傻子。那洛灵儿有什么好的？天天端着个架子，犯得着为他冒险？让他这2天别再运功了，先把身体养回来。好。怎么回事？帮洛灵儿炼丹炼的，我去找他算账。别闹，你好好养着，我晚些再来看你。车管事，林执事在哪？林毅为了给你炼解丹，差点把命搭进去，这会儿在丹阁躺着。你若还有点良心，就别去打扰他。差点死了，差不多。只是虚弱而已，又不是要没了。楚慈嫣都说了，你差点死了，你还让我别摆脸色。
林一，你是不是拿自己不当事？没那么夸张。说都快死了还不夸张，非得躺棺材里才算夸张是吧？真没事，就是伤了点元气，养养就回来了。我不管，反正你这2天哪儿都别去。行，听你的。2天时间，恢复的差不多了。你可算活过来了，让师姐挂心了。谁挂心你啊？我只是怕你真倒了，照顾丹圣前辈的活儿全压到我头上，我还要安心准备我的丹道考核呢。南师叔怎么样了？我这2天陪在南凌音身边，受了不少指点，还亲口说以我现在的底子，这次丹道考核极有希望踏进4品。那可是4品，多少丹师熬一辈子都摸不到的门槛。不愧是我的楚师姐，真棒啊！可惜了，考核还有14天，丹圣前辈这个样子是肯定赶不上了。没了他坐镇的丹道考核，总感觉少了点东西。你这几天别总往我和师叔这边跑了，把心思都放回炼丹上。要是错过了这次机会，又得等50年。晚上，小家伙，身体恢复的如何？难不成真是我中毒太深，做了一场过于逼真的梦？差不多恢复了。恢复了就好。师叔，我来替你护法吧，顺便帮你把玉疗丹的妖力催开些。从前给南凌音护法不是没有过，他向来稳得很，哪会有这种反应？原来不是梦，该发生的是真的都发生了。师叔演技还是差了一些。先前在洞府里是为了替他解毒，情势所迫，没有选择。不该，他可是小辈。师叔，今晚别再强行运功了，先让经脉自己缓一缓。等等，今晚早些休息。磨蹭。好饭不怕晚，越晚才越香甜。少废话，赶紧干正事。你应该这样修炼。我的灵气增长得很快，别急，气息会乱的。没事，反正100倍灵气，随便修炼都能长修为，你安心修炼就行了，专心一点。我的和谐丹效果好吧？随意修炼都能长修为，不仅能修炼，听林毅的意思，还不用特意运功。如果是别人，那确实有些难以接受，但是林毅的话，或许也不是不可以。师姐，你还能弄到青龙丹吗？够呛，上次那枚还是我找哥哥磨了好久才弄来的，为了那颗蛋被他念叨了好久，整整半个时辰，耳朵都快起茧了。再去要，他非得把我赶出宗主府不可。也是意料之中。怎么，又想练和谐丹了？我一个人是喂不饱你吗？师姐，好东西也不能独吃吧？玉寿阁呢？那边专门豢养灵兽，说不定会有青龙蛋。我一会儿去一趟。你也该好好准备丹道考核了。等过了4品，随便你想双修多久，我都奉陪。知道了，烦死了，天天催。一言为定，考核完了，你得好好犒劳我。林执事，您怎么来了？是要选购灵兽，还是有别的事？我想问问，玉寿阁这边有没有青龙蛋？青龙蛋这种珍稀之物，小的不太好确定。林执事，您先里面坐，我去帮您问问小阁主。林执事，久仰了，我是玉寿阁的管事。姑娘可是姬月华长老的女儿？是的，我叫宁无双。林执事今日造访玉寿阁，不知有何贵干？我最近在研究一种新丹方，需要用到青龙蛋做主材，想来玉寿阁问问，不知阁中有没有这东西。青龙蛋，说实话，玉寿阁目前没有。果然，这种级别的真材不是随处都有。不过林执事来得倒巧。1个月后，东山秘境会开启，里面有一片青龙栖息地，每次开启都会有大量青龙蛋产出。我正好也要去东山秘境寻找龙苗，用来培育阁中的新一批灵兽。林执事若是有兴趣，到时候不如一起。秘境里危险不少，多个人同行也多份照应。行，到时候一起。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届时我来找林执事。4服名额还有2个空着，
宁无双修为不低，小小年纪已经元婴中期，最关键的是人长得漂亮，不给一个名额简直暴殄天物。宁姑娘，初次见面，送你2样小东西当见面礼。这个叫摄气丹，吃下去之后能大幅聚集周围的灵气，修炼效率会有质的飞跃。这个叫玉疗丹，能修复身体伤势，不管是暗伤还是救筋都有效果。这2枚丹药都是天阶品质，药效还是不错的。天阶丹药，这也太贵重了吧！宁姑娘收好，1个月后东山秘境见。造型好奇怪的丹药，这玩意儿能是天阶？口感挺奇怪，像嚼了一颗煮老的板栗。什么情况？100倍，这灵气浓度至少是平时的100倍。如果摄气丹的效果这么逆天，那玉疗丹岂不是也……母亲的寒毒说不定有救了。恢复的不错，照这个速度，再有1周时间，南灵印的经脉就能基本修复完成。赐福关系建立成功，赐福对象宁无双，当前修为元婴中期，成功喂食摄气丹成衣，奖励宿主30年修为。30年修为，不错不错。有了宁无双加入赐福者行列，我的修为提速又会加快一些。这小家伙在高兴什么？不行不行，好歹我也是长辈，怎能随意打听小辈的私事？赐福关系建立成功，赐福对象姬月华，当前修为化神后期，成功喂食玉疗丹成衣，奖励宿主100年修为。姬月华竟然也建立了赐福关系，看来是宁无双将那颗玉疗丹拿给他母亲吃了。不过姬长老不是已经闭关已久吗？为什么会吃玉疗丹？难道他身上有什么隐疾？姬月华只是吃了1颗玉疗丹，就提供了整整100年修为，这是获得系统以来单次返还修为最多的一次，只差1步就能突破化神了。小家伙，你在高兴什么？弟子感觉到师叔的经脉恢复得很不错，为师叔高兴。真是越来越喜欢这个小家伙了。等我恢复的差不多之后，就去找丹无极要人。小家伙，今天不用护法了。师叔，您的经脉已经基本修复完成了，多亏了你的玉疗丹，否则不知道要拖到什么时候。不过丹田的修复还需要时间，我现在的修为大概只恢复到金丹初期，想要重回炼虚，恐怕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。师叔不必着急，只要经脉修复了，修为恢复只是时间问题。对了，你先前不是说要进东山秘境吗？何时过去？3周后，弟子答应了玉寿阁的宁无双姑娘，到时候一起进秘境寻宝。那你要小心，秘境里危险重重，千万不要逞强。此为青莲鼎，可进邪秽，护己身，你且拿去。林烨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想我了？想死了！你都1周没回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要我了呢。傻丫头，怎么会不要你？我这不是在忙吗？乖，这几天好好陪着你。这还差不多。对了，这些天你修炼的怎么样？我快进丹境了。不错，看来这些天你很努力啊。那当然，我可是天才。是，我们淼淼最厉害了。等过2天，我亲自替你护法，帮你突破金丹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林执事，打扰了。宁姑娘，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林执事，这是2枚青龙蛋，算是对您赠送丹药的回礼。还有，我娘想问问您，那丹药是从哪儿来的？能不能再弄到更多？丹药是我自己炼制的，宁姑娘需要多少，尽管开口。真的？当然。这10颗先拿去，不够的话再来找我。林执事，您真是太好了。我娘的寒毒困扰她2000年了，吃了您的丹药后，寒毒竟然开始消退。这份恩情，我们母女俩记下了。宁姑娘言重了，举手之劳而已，能帮上姬长老的忙，我也感到很高兴。姬长老若是中寒毒的话，10几20枚玉疗丹恐怕无法根除，但我手头暂时拿不出更多，你且用着，等过些日子再来取。至于这瓶摄气丹是给你修炼用的，你修为提升越多，我们进东山秘境也越安全。谁
谁惹淼淼生气了？你还说刚才那个女人看你的眼神，恨不得把你吃了。你这丫头吃什么醋？我就是要吃醋，你是我的，谁都不许抢。好，好，好，我是你的，谁都不许抢。洛仙子，你怎么了？可是那相思毒发作。林执事，我听说你为了给我炼结丹，差点死了。洛仙子严重了，我只是伤了点元气，早就恢复过来了，没那么严重。对不起，都怪我，这份恩情我不知道该怎么还。洛仙子，你不必放在心上。我炼制解丹，是因为想帮你，也是为了宗门的利益，这是我的职责，你大可不必觉得亏欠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洛仙子怎么抱上林毅了？完蛋，竞争对手又多一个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我真的没事。你看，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对不起，我失态了。没事，人之常情。林执事，这份恩情我记下，以后无论你有什么需要，只要我能做到的，绝不推辞。好，我记住了。林一，你最近桃花挺旺啊。吃醋了？我才没有，我就是觉得洛仙子那种人都能抱你，说明你最近确实有点招人喜欢。不过，最先吃掉你的还是我。这都能争？当然要争，道理也有先来后到。不过说真的，洛仙子这么好的人，你可要多上上心，可别被别人抢走了哟。秦淼淼什么意思？劝我收洛灵儿为道侣吗？这还是那个动不动吃醋的小妮子吗？不过她的提议确实让人心动。都1周没见了，你今晚不许干别的，只能陪着我。当然可以，不过先办件正事。什么正事？怎么这么多稀奇宝贝？给你炼颗好丹。材料这么珍贵，是不是比摄气丹还要厉害？那是自然，而且更适合我们一起修炼哦。还得加血？你这丹怎么看起来怪怪的？怪就对了，越怪才越猛。林一，你怎么炼什么丹都没个阵型啊？别废话了，快吃了。吃掉这种粉粉的丹药，我会变可爱吗？当然会。那吃掉这种心形的丹药，我会得桃花癫吗？没那么夸张。那吃掉这种粉粉的爱心丹药，我会变成可爱的小金莲吗？我去，这可是跟修炼有关的丹药，吃了后让枯燥无聊的修行直接变得快乐又休闲。你不想吃就算了，等我以后给洛灵儿吃。不行不行，给我，林一，我要先吃。小样，跟我斗！哎呀，林一，你怎么这样？林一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别跟我这种小孩子一般见识嘛。林一，林一，我感觉不太对。怕了？谁怕了？我就是觉得这丹药有点急。淼淼，别乱动！林一，我好像要破镜了。淼淼，这些丹药都对破警有帮助。这么多！今天别心疼，结丹最要紧。吃。别慌，照我教好的来。来的还挺快。不就雷劫吗？没事，我能扛。你坐好，今天不用你扛。安心拧丹。师叔所赠法宝竟然这么变态，心里也是感动无比。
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！小心点，别摔了。我结单了，我真结单了！老娘18岁金丹，爽死我了！18岁结丹，确实是前无古人了。筑基破金丹而已，动静虽然大了点儿，但也只是金丹，不是化神，不必看了。等等，怎么了？那是淼淼，真是他！不到1个月，他从筑基中期结丹了，这他娘的开什么玩笑！林烨，你今天必须让我好好感谢你。停！怎么了？淼淼，你怎么做到的？不到1个月，你从筑基中期跨到金丹，这在逍遥宗没有，在整个玄天大陆正道宗门里都没有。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你管我？赌约是你定的，我赢了。既然我赢了，那我以后的人生我自己说了算，不用你给我安排。年纪还小，什么叫自己说了算？你现在能有这点成就，说明你天赋够高，更该按照最稳妥的路走。好，好得很。看来我剑阁又出了一位绝世天才。师傅，有件事我得先跟你道个歉。道什么歉？我以后不跟你学剑了，我要学炼丹。林执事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连我的弟子都挖，这是你的意思，还是丹无极的意思？林一，淼淼不懂事，你也跟着胡来。淼淼的性子炼不了丹，我也不会让她走丹道。你们瞪他干嘛？我能这么快结丹，全靠林毅给我，全靠林毅帮我，还有我自己努力。刚才还是他替我护法渡劫呢，反正你们不许对他态度不好。多谢林执事，但淼淼进入丹道一事还需慎重。看什么？看气。丹圣气运，我也觉得像。这小子很可能成为下一代丹圣。罢了，淼淼，你要踏入丹道，我不拦你，不过有个条件。你说。既然是学丹，那就正经点儿，拜林毅为师。如果他不收你，那就不要踏入丹道了。不对啊，刚才还对我有意见，怎么这就要求淼淼拜我为师了？这啥操作？拜林毅为师啊，那也不是不行。秦峰主、赵阁主，我倒有个想法，淼淼可以拜在我门下，跟我学些丹道基础。以他天分，我认为最好还是多学些攻杀之道，提升实战战力。空闲时来丹阁跟我学，平时要学剑或者学别的，也不耽误。林执事，你能这么想，真是我小看你了。我给你赔个不是。淼淼，你觉得呢？我也同意，平常去找赵师傅学剑，空闲就来丹阁炼丹。没问题。淼淼，你要不要跟我们回趟青云峰，让其他弟子都看看你的技艺，也说说你这段时间是怎么修炼的？对，正好给剑阁那些小崽子们长长见识。爹，我刚结丹，累得很。师傅，我今天真没力气，改天吧，改天我再去。再说了，每个人路子又不一样，照搬我也没用啊。林毅，我现在只想干一件事。小家伙，你来了。不来不习惯，总觉得少听师叔说两句，心里空落落的。那我就好好陪你聊会儿天儿。昨夜修炼如何？修为长得快，就是越往上走，越觉得差了点说不清的东西。那就对了，化神期不是堆灵力就能堆上去的，修的更多是心，是念。你这阵子修为提升太快，心境却跟不上。走得快不是坏事，可若只顾着快，容易忘了来时的路，迷失了前进的方向。所以你该多抽些时间问心了。真有一种岁月静好的美感，丝毫不像一个刚被灭宗的一宗之主。这就是心境的差距吗？你在背什么丹？一个小玩意儿。师兄当初来信曾向我讨要过青龙蛋和火凤羽，是不是给你要的？是，不知丹方里正缺这2样。拿去吧，可惜我不喜在随身纳戒中装太多杂物，每样只留了1件。
若蓝山未被海妖攻占，这种东西我宝库里多得很，想来对你帮助更大。师叔，蓝山没了，不代表一切都没了。你还活着，这就比什么都重要。以后总有一天，海妖欠下的账都得还，你也会重建星月宗。谢谢，我没事。小家伙，这丹到底是什么作用？这个是辅助修炼的。怎么个辅助法？就是能让修炼更简单顺畅一点。小家伙，你这副样子可不像只是顺畅一点。青龙蛋、火凤羽，再加你自己的精血，炼出的丹应当比摄气丹还要厉害吧？师叔，这丹跟摄气丹不是一个类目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小家伙解释的时候扭扭捏捏的。此丹若和摄气丹配合，修为大概能提升多少？快不了太多，大概多出1/5。主要是省心，不必分神运功，整个过程会顺畅很多，效率也就上去了。1/5已经很多了。师叔，若师叔不嫌弃，我可以陪你一起修炼，那样一来，修为也能恢复得快些。小家伙，我怎么会嫌弃你？你不嫌弃我年纪大就好，以后怕是要辛苦你了。师叔，得罪了。师叔，这种修炼强度可还受得住？受得住。感觉如何？以前总觉得苦修才是正道，如今才知道，原来世上真有这种简单、快速，还很舒服的修炼方式。先前还担心要从头走一遍来时路，会不会太苦？现在不担心了。我体内那缕月白色的细气，这阵子越来越壮了。刚开始还只是浅浅一缕，现在却已经汇成了一小团。你体内那缕月白气息，我也看过几次，是否和师叔有关？像也不像。什么意思？他给我的感觉和丹圣气运有相似之处，都偏清灵温润，也都有助于丹道与灵力的融合，可细看又不完全相同。至少可以确定，那不是从我身上被你攫取走的气运。不是偷来的就好。我如今修为刚恢复到金丹，看不透太深，可有一点能肯定，这东西对你有益无害。那我就不管它了。你倒是念头冲达，反正是好东西，又是白捡的，多好啊！管它干嘛？这种心性倒也难得。我得去参加丹道考核了，这次若是成了4品丹师，回来你得卖力的夸我3天。只夸3天？那不然呢？你还想夸到什么时候？起码夸到全宗门都知道你炼丹厉害。少油嘴滑舌，等我回来。